各位，我好了，好，不要动了啊，放到那盒子里。我应该会成功的。董卿评委还在复原。我觉得其实我有一个把握，就是我所有的牌是对的，可是花色可能是不对的。我告诉各位，你们完全不用担心，有人表还没停呢。啊，有人表还没停呢。你是在游10000公尺是吧？他在横渡海峡。所以李博士没问题，您就放心大胆。你看您旁边这位年轻人。为什么你记忆的时候我看都在第一章呢？您能往前稍微推进一点吗？你快点记，记完了赶紧停表。好了，孙杨，我给你的时限是10分钟，如果不行。截至目前，测试时间已经接近11分钟，而孙杨却迟迟犹豫不决。主持人最终决定停止他的记忆时间。对不起，请开始复原。10分钟，11分23秒，全忘了，全忘了。